能开开心心、嗯、and follow your heart。哇哦，一颗心比给了大家，大家看到这颗心是代表着 Jessica 满满的爱，所以我在这里要呼吁一下 Jessica， 能否给大家说声我们中国问候的那一个最最表达爱的三个字呢？全部看不掉，我们小小声音，不要全场有声音。来，我们再次听一听，因为刚刚我们这群人 Jessica 已经给大家说出来了，但是被你们声音给压过了。他们已经听没有？你们听到了吗？爱你们。有看到啊，捂眼睛有一点点害羞，我们再一次尖叫声欢呼声送给他。好的，